上集的行程之后，我们来到了中环街市。中环街市是一栋超过80年历史的三级历史建筑，在60年代更是东南亚最大规模的肉类市场。而如今的中环街市聚集了街头特色小吃、在地品牌、文青小店以及生活杂货用品，也会不定时举办艺文展演。结束上午吃吃喝喝在中环的行程之后，我们要搭叮叮车前往坚尼地城。我们现在要搭叮叮车前往坚尼地城，去搭叮叮车也可以使用我们这个八达通的卡，然后是从后门上车，下车的时候再刷卡就 OK 了，不管远近都是同一个价格哦。叮叮车的车费，成人是3块，小孩是1.5，长者是1.3。它这个叮叮车是双层的，好冷哦！坚尼地城这边因为有海风的关系，又飘着绵绵细雨，超冷的。在坚尼地城最著名的就是跟这个地标合照。当天的风真的很大，天气又很冷，所以我们就随便拍几张照就进去旁边的咖啡厅了。我们现在呢来到坚尼地城一个著名的地标，然后就是这间咖啡厅。那点还好。对啊，这样很好看。我们现在呢来到了位于西营盘的正街，然后晚餐要来吃这一间。它这一间是在卖煲仔饭的，然后也是一间排队名店。我们等了约40分钟才入座，他们有许多热门的餐点，其中最推荐的就是椒盐九肚鱼及白鳝滑鸡煲仔饭。煲仔饭需要等待比较久的时间，如果赶行程就比较不建议，但是煲仔饭真的蛮好吃的，不愧是米其林名店。这大楼好特别哦，好多窗。晚餐过后来到香港必去的维多利亚港，维多利亚港也被获选为世界三大夜景，游客可以欣赏夜景、灯光秀和烟花表演。当晚虽然天后不佳，但是雾气缭绕反而更让维多利亚港增添不同的气息。下家甜品人超级多，今天排队人潮最夸张，排到对面。我们刚刚在里面柜台先点单出来之后，然后在外面等，他会给我们一个外带单，然后他做好了他会送出来这边，他会叫号取餐。如果不想排队的话，可以选择外带。我们大概等了10分钟，回去饭店吃海蒸刀，跟我的侄女。OK go。开箱我们在香港住2天的饭店，这里是帝京酒店。一开始进来这边是厕所，然后它这里是一个干湿分离，这里还有一个缸，然后它的备品其实蛮齐全的，它有洗发乳、护发乳，还有沐浴乳。这边还有洗手液跟润肤乳，然后这边是一个放大镜、化妆镜。厕所出来这边也有一个全身镜，然后后来这边就是一张双人床。这边是一个新架，这里有一个卧榻，可以坐在这边休息，玩个手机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小椅子、小沙发、小茶几，它的镜子还蛮多的。这边就床头柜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好，没有什么，一本圣经。好，这边是茶水柜，有一个保险箱，还有茶包、咖啡包。这边看过去，它这里有一个透明的窗，但是它这边也是有一个电动的，跟那个窗帘可以拉下来，所以是还不错。早安，今天是我们在香港的第4天，今天要回去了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呢，要先去吃早餐，我们要去吃一点心。今天听说香港天气会变得更冷，看我们都穿得很厚，希望今天不要下雨。也是饭店的大厅，然后早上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边寄我们的行李，等晚上要去搭飞机的时候再来领取。
然后这边也有机器人可以让你快速的入住，登机入住。如果你有先付钱的话，他就这边就可以很快的完成 check in， 然后呢，他的 check out 也很快，有一个机器这样子的。我们在走路去一点心的路上看到这个手工的饼干，看起来超好吃的，我们决定买买看。然后我们买了咖啡口味，还有牛油曲奇、腰果曲奇跟朱古力果仁曲奇。它这间感觉是很传统的那种糕点铺。这是他们的生日蛋糕，还有哇，好特别哦，好大哦！太婆妈妈、婆婆妈妈。好传统的点心，还有巧克力吗？感觉都蛮好吃的。好，有没有其他的？这个看起来也好好吃的。这样子这一袋128港币，让我们选了四种口味。其实还行啦。我们还买了这个迷你蛋糕仔小蛋糕，大家来吃吃看。耶！一点心人超级多，又在排队，所以我们决定转战别间。我们来到旁边的德贤饮茶，这里啊人也是算多，但是比较少一点。在等待我们要吃的早餐前，我们先来吃刚刚买的小蛋糕。芋圆小蛋，但是口味是好吃的。我们已经坐进来了，因为我们人数比较多，所以我们等了比较久，应该有30-40分钟。但是上菜的时间很快，然后呢，进来大概每个人收茶水费6块，然后他就会有热茶可以喝。感觉它都是那种当地人来吃的，然后一点心比较属于观光客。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件好不好吃。它的上菜速度真的还蛮快的，全部几乎都上齐了。开始吃啦！最后一天在香港的午餐，我们来到位于太子站附近的德贤饮茶。这间饮茶是我们意外走进的餐厅，但意外的 CP 值超高。当天我们六个人点了大约30盘，总价格是954港币，相当于台币4000元。分量都还蛮大的，是可以吃得很饱的那一种，餐点都很道地又好吃，这间真的非常的推荐。吃饱饭后呢，我们来到了黄大仙这一站，要去看看那里的庙。这一站让我感觉有点像是那种龙山寺的感觉，蛮特别。是它那个车站走出来，左边呢这边是一个百货公司，右边这边就是庙，然后后面的这些阿婆阿姨呢，他就会很像是我们在庙那边问你说你要不要买香啊，问你要不要拜拜，对，这些阿姨都是在问你要不要买香。这里，来。这个就是车站左边走出来的黄大仙的中心，就是一个 mall， 旁边这边摊贩卖有关让你购买进去参拜的一些物品。这边有很多的，有点跟我们进香团差不多的概念的一些团体。刚刚在黄大仙祠的财神宫里面，用100元跟他换这张卡，还有一个香，然后上香之后
跟他祈福之后，把金箔贴在五路财神的身上，然后出来就可以再换这个金元宝，让你回去放在你的财位上面，祈求你财源滚滚。是玻璃的，然后上面还有刻字。那我们现在要挑战每一站都要下去他的那个牌子拍照，然后每一站开门的时候大概只有一分钟，然后我们三个要拍的旅拍超紧张的。只有一分钟？真的吗？几秒钟而已。这个太快了。但每站时间都不太一样。刚爸爸被门夹到，还把它推开。夹我们被骂。我们刚刚下车拍的时候超紧张，给你们看我们这几天拍的成品。我们现在从尖洞这一站出来，要再次去 K11 去看看早上的 K11 还有维多利亚港那边长得如何，然后顺便逛一下，因为我们昨天去 K11 那边的时候已经有点晚了，所以再去看一下那边有卖什么。我们在 K11 这边出来有一间面包店，然后被这个蛋糕柜给吸引，看起来超好吃的。香港真的好会做这种面包点心类的，好好吃。这是我们买的法式千层，然后还有抹茶的。我们点了一个，这个是鸭屎香柠檬茶的，这个是悠悠鸭屎香，悠悠鸭屎就乌龙奶茶，对，乌龙奶茶，啊，超可爱的这个 logo。喝起来有点像是奶精的口味，它喝起来没有鲜奶茶的感觉。然后我自己觉得这杯还好，就是，这杯是鸭屎香柠檬茶，它是32块港币，啊，我觉得喝起来有那个香茅的味道，我觉得这个蛮好喝的。我们现在这一层是 K11 的 B1， 然后它这一层有超多的蛋糕跟甜点，我觉得看起来都超好吃，而且他们蛋糕都做得好精致哦。逛百货咯，它这里是什么艺术百货，我们大家可以去看看，我昨天有来，然后它的那个楼梯大厅都很漂亮。甜点那边呢，它是KC 的百货吧，然后我们现在走去的这一边靠近维多利亚港的这边，就是它卖一些比较高级跟有一些饭店的百货。它这里真的好大哦，后面就是我们昨天来的这里。这里是新世纪广场，就在帝京酒店的楼下，然后这边就是跟一个百货公司差不多，很多东西啊。这里有吃茶三千哎，白茶几个？好，不知道是谁要来。好的，现在是我们在香港的最后一站了，也是我们最后一餐。我们吃我们在帝京酒店外面的敏华冰厅。帝京酒店在这边，敏华冰厅在这边，看起来超好吃的。那是什么？这是葱油鸡扒捞公仔面。好吃，它是油葱很香。它鸡排超大，实际上想起来豆浆汁，它的葱油味很重，面每一条都吸饱了那个汤汁，很香。黯然销魂饭看起来很厉害哎，哇哦！我买了酱汁跟蛋液。刚刚那个蛋液包覆了整个米饭的
然后它的酱汁我觉得不会到太咸。还有点了一个够浆猪润牛肉面，然后我们改的是公仔面，它的面体一样是公仔面。我觉得它的公仔面的特色就是它的面会做到就是让你觉得很有 Q 劲 Q 弹的感觉，它的汤有满满的猪肝味，姜味的话我觉得没有到很明显。它的猪肝蛮嫩的。这一顿我觉得最推荐两个东西，就是那个二人烧很棒，还有那个葱油鸡扒公仔面，这两个真的很棒。我们现在在香港的机场快线上面，要准备回去台湾了，拜拜香港。关于票价的部分呢，请看，现在从香港的地铁站要搭机场快线到机场，然后如果你是两个人以上就可以买到机票，然后两个人的价位从香港站出发的话，一个人就是85块港币，四个人的话呢，一个人就是70港币，然后它的价格是两个人、三个人、四个人，那如果像我们六个人的话，就是四个人的价格加两个人的价格，这样，然后真的便宜很多，不然原价都是一个人110港币哦。